你好，我叫唐雪依。在下秦凡。下面开始第2轮实战测试。苏家苏柔柔，请赐教。好！平安城第1天骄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不错，此女的实战能力果然也是冠绝全场啊！家主，这次咱苏家的2个名额算是十拿9稳了。那是自然。秦凡，你的对手是我。宋天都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正准备要找你。秦凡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这么着急的入青云门，不就是为了更方便的接近大小姐吗？我劝你啊，还是别痴心妄想的好。我看你真是病得不轻啊！算了，我也懒得跟你做这无意义的口舌之争。你我之间的恩怨，今日便做个了断。看来你还不清楚5品与6品之间的差距。别说是你，就连青云门的那些顶级天才都难以做到跨越品级而战胜对手。秦凡，你修行不易，我劝你还是早点认输吧。你要是肯低头认错，我苏府可以给你安排一个教头的职位，这可不是谁都有的机会。你该清楚自己的斤两，莫要再执迷不悟。执迷不悟，可笑！在你苏柔柔眼里，我秦凡永远是一只蝼蚁。可你可知，蝼蚁亦有撼天之志。今日我便要这平安城众人知晓，所谓的5道鸿沟，不过是我登顶路上的垫脚石。这小子终究还是太年轻了，等下看你怎么被揍得屁滚尿流。这小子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是啊，先天5品要想战胜先天6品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好啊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看我3招之内把你打成死狗一样。天都，少跟他废话，直接出手宰了他！只要拿下这一场，我苏家的2个名额就稳了。打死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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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，刚刚不是嚣张至极，怎么现在像条丧家之犬一样，趴在地上起不来呀？别急，刚刚只是热身。死到临头了，还这么嘴硬。5品和6品之间，在常人眼里，也许是无法逾越的鸿沟，但在我秦凡眼中，不过是一层可以轻易捅破的薄纸。这小子到底想干什么？这是什么声音？八门遁甲，星辰，下汉乾坤，这是装腔作势。千罡剑，破！第一门，开！
见教主。很好。这里有一个小乞丐。7日后便是青云门的考核测试。青云门乃是本州的第一仙门，咱们苏家作为平安城的3大家族之一，此次一定要全力拿下入门名额，听明白了没有？是。是。秦凡，听说你昨日又给大小姐送吃的，你一个杂役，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身份，妄图攀附大小姐这个高枝。宋天都，你不要太过分，还肯顶嘴。10年前你流落街头，是大小姐好心收留，给你口饱饭吃，你还真把自己当盘菜。哼，就是啊。大小姐可是咱平安城的第一天才，年纪轻轻就修炼到了先天9品，在咱平安城啊，也只有宋师兄这样的青年才俊，才堪与大小姐相配。说得对，一个连灵根都没有的废物，你也配？我只是感激大小姐，在我最困难的时候给了我帮助，绝无其他非分之想。是吗？只要你从我裤裆下面钻过去，我就相信你。去你的！就这，给我狠狠的打！姓秦的，只要在苏家，我见你一次，打你一次。走。宋天都，今日你欺我辱我，有朝一日，我定当让你百倍偿还！500年了，终于有秦家后人觉醒赤血龙瞳。你是什么人？这是哪里？小子，你别怕，这里是你的瞳孔世界，而我叫龙祖，因为你觉醒了赤血龙瞳而苏醒的一缕残魂。赤血龙瞳？不错。赤血龙瞳那是上古第一神瞳，拥有超乎想象的威能。在那个时代，拥有此瞳者都是纵横天下、睥睨八方的绝世豪强。这么厉害？可是我天生没有灵根，怎么会？不是你没有灵根，而是你多年的修炼积攒的灵力全部被你的双眼吸收。既然是这样，老左，我想知道，当年那些人为什么要灭我秦家满门？昔日秦家也曾有过无比辉煌的时候，可是随着觉醒，赤血龙瞳的后代越来越少。
秦家实力逐渐衰弱，这就使得那些心怀不轨之人有了可乘之机。此仇不报，我秦凡誓不为人。修仙一途分为先天境、灵丹境、洞虚境以及仙人境。当年杀害你父亲的凶手修为极高，要想报仇心急不得。但如今赤血龙瞳已经彻底苏醒，你之前的修为将全部返还于你。不仅如此，经过赤血龙瞳的改造，你的灵力将比之前精纯100倍。赤血龙瞳共有3重能力，你现在拥有的是第1重能力，名为化灵，可以将普通的药材点化为极品灵草。等你达到灵丹境，便可开启第2重，而第3重则要等到你达到洞虚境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些灵草的帮助，我便可以开始修炼八门遁甲了。八门遁甲乃是我秦家第1绝学，要想修炼此功，必须有强力的体魄。若一旦修成，便可同境界无敌，甚至可以越级杀敌。想要变得更强，必须找一个大门派当靠山。青云门无疑是最好的选择。在此之前，我得换一些灵石，好好准备一番。掌柜的，我想典当一些草药。小子，我们这儿不收破烂。您先看看。极品灵草，9叶灵芝。竟然真的是9叶灵芝，这化灵之力果然神奇。金刚菩提，北海巨灵参。哎呀，小兄弟啊，你哪来的这么多极品的灵草？哎呦，公子，这些东西我万宝楼全要了。孟长老，我是这里的老板，这些灵草品质非常不错，本店愿以高价收购，您看如何？我只要灵石。自然可以。小兄弟慢走啊！哎呀，我已经故意绕远路了，没想到还是被盯上了。公子别误会，我看公子出手阔绰，想必最近得了什么大奇缘，不妨让小女子开开眼界。姑娘何出此言？那些草药是我在上山采草药的时候无意之间发现的，并非你想象的那般。胡说八道！那种等级的灵草只会生长在上古秘境和仙门禁地，可谓是万金难求。你一介凡夫俗子，如何会轻易寻得？既然姑娘不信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哼，那待我拿下你，搜一搜你的身便知道。这是火毒。我修炼火系功法，不小心引发了火毒反噬，必须冰破血炼方能解毒。难怪你会盯上我，可是我并没有此物。好热，好难受。
小子，要想化解火毒，并不是非要冰破雪莲，还有其他办法？当然，我龙族有一种双修秘法，老夫可以传授给你，借助阴阳调和之力，可化此毒。双修？怎么办？虽然他刚刚想要打击我，但这毕竟是一条人命。不管了，士气松拳，为了救你的命，得罪了。好特殊的感觉，此人的体内怎么会有如此炽热磅礴的灵力？竟然提升到了先天5品，这功法果然厉害。青云门的令牌，他竟然是青云门的人。登徒子占了我的便宜，想拍拍屁股就走人，哪有这么容易？我也太倒霉了吧！我不仅没有抢到东西，还被那个坏蛋占了便宜，我还怎么见人呀？这怎么可能？我身上的火毒居然解开了！八门遁甲，第1门，开门，开！成功了！八门遁甲，果然威力惊人。秦凡，你一个杂役，鬼鬼祟祟的站在测试石前，想要做什么？我看这废物呀，是被咱们打傻了，想在这测试石上大显身手，让咱们对他刮目相看呢。我跟你讲过，只要你还留在苏家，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兄弟们，给我废了他那双手！哼！住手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大小姐，你可算来了！秦凡这小子他疯了，他霸占院子，不让我们修炼。我们好言相劝，不但不听，还突然暴起，对我们拳脚相加。就是，这小子还说什么他是大小姐的人，说我们都不敢把他怎么样。大小姐，你看，我这胳膊就是被他打伤的，还请大小姐为我们做主。好大的胆子！区区一个杂役，竟敢在苏家如此伤人，简直不把苏家的规矩放在眼里。大小姐，不是这样的，我连碰都没有碰到他，是他自己装的。够了，秦凡，直到现在你还死不悔改。你可知道，这宋天都可是此次参加青云门测试的核心弟子，你打伤了他，若是影响他参加测试，你担待得起吗？所以苏大小姐的意思是，哪怕明明知道错的人是他，只因为我是一个没有灵根的废物，就活该被人随意辱骂、肆意践踏，就连反抗的资格都没有吗？哼，宋师兄年纪轻轻就能达到先天6品，那可是咱们苏府未来的支柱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就你也配跟宋师兄比？
秦凡，我正要找你。哼，这是你昨天送来的桂花糕，还有那个手镯，是我18岁生辰那天你送给我的，现在全部还你。哼。当时我收下这些，不过是看你可怜，希望你以后不要再自作多情。你我，终究是2个世界的人。秦凡，大小姐，这是给你的礼物。还有这个，谢谢你这一段时间对我的照顾。你受伤了？没事的，在码头搬货的时候不小心擦伤了。哎，小姐，你还是太善良了，就这么个破玩意儿，还保留到现在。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身份，也配给大小姐送东西？送这么寒酸的东西出来，丢不丢人？小子，你笑什么？我笑，这玉镯碎得好。这玉镯碎得好。秦凡，你这是疯了吗？秦凡，还不赶紧跪下，给宋天都磕头道歉！道歉？不错，看在你这些年为苏家做了些杂活的份上，我可以最后给你一次机会。那还真是多谢大小姐。我秦凡虽然出身低微，但也有着自己的骨气和尊严，让我给这种人道歉，还真是痴心妄想。秦凡，你个白眼狼，你可别忘了当初是谁收留了你？你竟然敢这么和大小姐说话！不错，之前是苏府收留了我，这些恩情我铭记于心，所以我时刻清楚自己的身份，从未敢有过任何非分之想。可结果换来的却是你们变本加厉的羞辱。放肆！秦凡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此胡言乱语顶撞主子！你当苏家是什么地方？由得你胡来不成？既然苏府不把我当人看，从今日起，我秦凡与苏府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这些灵石够还苏府这些年对我的恩情。这么多灵石7天后，青云门的测试，我会让你们所有人为今日的所作所为感到后悔。青云门测试，就凭你？苏大小姐，告辞了。小姐，你看他，随他去吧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不知道，刚刚还是好好的。此人竟然只用1拳便击裂了测试石，修为怕是达到6品以上。不可能！整个平安城除了天都和大小姐你以外，不可能有6品以上的高手。难道是秦凡？不，怎么可能？算了，或许只是这几天打雷，不小心被劈到了。怎么样？放心吧，你有信心吗？希望他能进。好，我可是势在必得。哎，快看，那就是青云门的掌门苍松道人，还有那石女峰的孟长老，青云门100年以来第一天才。怎么是他？他竟然是青云门的长老。本座宣布，青云门10年一度的考核测试
现在开始，测试共分为2轮，第一轮为修为测试。想要加入我青云门，修为必须达到先天5品以上。你们依次上前，将手掌按在石柱上，光柱越高，便代表你们体内的灵力越强。唐家唐雪依，先天5品，合格。唐家主，恭喜呀！苏家主您客气了，雪依自幼刻苦修炼，如今能有这般成绩，也算不负他多年苦功啊。修为还不错，资质马马虎虎吧。苏家宋天都，先天6品，合格。这个还不错，资质和修为还算是上佳。苏家苏柔柔见过孟长老。柔柔仰慕孟长老已久，这些年来一直将孟长老视为心中楷模，日夜以孟长老为榜样，刻苦修炼，只盼有朝一日能得到孟长老的几分真传。根骨清奇，气运不凡，是个修仙的好苗子。不错，苏柔柔先天9品，你的修为是在场所有测试者当中最高的一个。此女周身灵运流转，一看便是灵根之体，看来此次测试的第1名出现了。是啊，不愧是平安城第一天才，其他人与之相比，如萤火之于皓月，黯淡无光啊。没意思，怎么就遇到他了？看来今天只能先撤了。他怎么会在这里？公子怎么刚来就要走？难道是做贼心虚，怕人发现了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孟长老，何出此言呀？我呀是恰好路过此处。既然来了，就上去玩一玩。秦凡，这里是青云门考核现场，你一个被苏家逐出去的废物，上来凑什么热闹？赶紧给我滚下去！我也是平安城的人，年龄也合适，凭什么我不能参加？秦凡，大家都知道你天生没有灵根，无法修炼，赶紧下去，这里不是你能来的地方。苏家主，你的人真是好大的胆子！一个没有灵根的杂役，竟然也敢跑到这测试的场地来撒野，还真是丝毫不把这青云门的规矩放在眼里。此人已经脱离苏府，已经与苏家再无半点瓜葛。来人啊，把他给我打出去，莫要耽误第2轮测试。住手！是我让他上来的，怎么，你们有意见？不敢。孟师妹，怎么回事？掌门师兄，还漏了一个人。不要耽误时间，让他速速测试。机会给你了，要是你没有通过测试，我会以扰乱考核的罪名来惩罚，把你丢入后山。据说那里一到晚上就会有成群的妖兽出没，吃人连骨头都不脱。
我说什么来着？他就是个废物，非要上去证明自己，可真是丢人现眼。臭小子，看你怎么收场！秦凡，你现在下去还来得及，我可以替你求情，免去对你的责罚。既然我站在了这儿，就绝不会轻易放弃。你们看，怎么可能？这灵力波动，太恐怖了！这怎么可能？孟长老，这法宝是不是坏了？秦凡他只是个没有灵根的废物，怎么可能？五品，可是这灵力波动怎么会这么强？掌门师兄，依你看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此子看上去平平无奇，看来应该是法宝出了问题。秦凡，先天五品，合格。啊，这小子怎么会？原来他竟然偷偷的练到了五品。家主不必气馁，他秦凡定是走了什么狗屎运，没什么了不起的。他一个杂役，就算是修到了先天五品又如何？没有高深的功法辅助，他依旧是个废物。没错，第二场就是实战测试，看我怎么教训他。你好，我叫唐雪依。在下秦凡。下面开始第二轮实战测试。苏家苏柔柔，请赐教。好！平安城第一天骄果然名不虚传。不错，此女的实战能力果然也是冠绝全场啊！家主，这次咱苏家的2个名额算是十拿9稳了。那是自然。秦凡，你的对手是我。宋天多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正准备要找你。秦凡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这么着急的入青云门，不就是为了更方便的接近大小姐吗？我劝你啊，还是别痴心妄想的好。我看你真是病得不轻啊！算了，我也懒得跟你做这无意义的口舌之争。你我之间的恩怨，今日便做个了断。看来你还不清楚5品与6品之间的差距。别说是你，就连青云门的那些顶级天才都难以做到跨越品级而战胜对手。秦凡，你修行不易，我劝你还是早点认输吧。你要是肯低头认错，我苏府可以给你安排一个教头的职位，这可不是谁都有的机会。你该清楚自己的斤两，莫要再执迷不悟。执迷不悟，可笑！在你苏柔柔眼里，我秦凡永远是一只蝼蚁。可你可知，蝼蚁亦有撼天之志。今日我便要这平安城众人知晓，所谓的武道鸿沟，不过是我登顶路上的垫脚石。这小子终究还是太年轻了，等下看你怎么被揍得屁滚尿流。这小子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是啊，先天5品要想战胜先天6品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好啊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看我3招之内把你打成死狗一样。天都，少跟他废话，直接出手宰了他！只要拿下这一场，我苏家的2个名额就稳了。打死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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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，刚刚不是嚣张至极，怎么现在像条丧家之犬一样，趴在地上起不来？别急，刚刚只是热身。
死到临头了，还这么嘴硬。5品和6品之间，在常人眼里，也许是无法逾越的鸿沟，但在我秦凡眼中，不过是一层可以轻易捅破的薄纸。这小子到底想干什么？这是什么声音？八门遁甲，星辰，下汉乾坤，这是装腔作势。天罡剑，破！第一门，开！这怎么可能？秦凡居然打败了宋天都！秦师兄，你太厉害了！这到底是什么功法，竟有如此威力？宋天都，你可否还记着之前是如何欺辱我的？秦凡，求你了，不要放过我，放过我！不要啊！今日我便废了你的手脚，让你以后无法再罪恶。住手！秦凡，你既已在这场争斗中胜出，便当怀有仁善之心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收手吧。哦，他当时欺辱我、打压我之时，怎么没见你说一句公道话？如今他败给我，你倒是跳出来护着他。我再说一次，宋天都是我苏府的人，你不能动他。那如果我偏要动他，放肆！小子，不要以为你打败了一个先天6品就可以肆无忌惮。这里是青云山，容不得你乱来。长老何意？就因为他是苏家的人？没错。虽然你小子天赋勉强能够入眼，但是跟苏柔柔比起来，差了10万8千里了。老夫已经决定收苏柔柔为关门弟子。未来，他必将是本门的核心弟子，而苏家从今往后也将得到青云门的庇佑。苏柔柔拜见师尊。不必多礼，今后就是自家人了。恭喜家主！金长老乃是戒律堂的首座，在青云门仅次于掌门苍松道人。大小姐能拜在他的门下，未来的前途不可限量。是啊，以后咱们苏家在江湖上的地位肯定能更上一层楼，说不定以后还能成为修仙大族。秦凡，你听到了没有？苏家有金长老庇护，你敢动我一下试试？就算你侥幸赢了我一回，又能怎样？废物，终究是废物！秦凡，收手吧，莫要因为一时的冲动而毁了自己的前程。前程？我秦凡的前程，从来都是掌握在自己的手里。今日，我必废了此人，谁来也不管用。实在是太狂妄了！金长老，你可要替我苏家做主啊！小子，找死！爹，咱们要不要帮帮他？少管闲事。老夫废了你！师妹，你什么意思？师兄，为了一个苏家的异姓弟子，犯得着生这么大的气吗？此子目无法纪，毁坏我们青云门的门规，若不严惩，我青云门颜面何在？都是年轻人，血气方刚，
私下有些仇恨也很正常。这宋天都，我倒是有所耳闻，他仗着苏家之势，在平安城内横行。秦凡今日不过是一时激愤，出手重了些，可若因此废了他的修为，实在有失公允。师妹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我只想告诉你，秦凡，我孟紫薇保了。这小子凭什么保他呀？孟长老怎么会突然出面力保秦凡？难道他们之前认识？秦凡天赋出众，我决定收他做我的首席弟子。什么？不，这怎么可能？孟长老怎么会收秦凡做他弟子？传闻孟长老独来独往，从不收徒。本州不知道有多少弟子都想拜在他的门下，结果都被他拒绝了。师妹，你当真？我孟紫薇认定的事情，无人可以更改。你够了！身为青云门长老，竟为一点小事争执，成何体统？掌门师兄，不必再说了。孟师妹说的对，为了一个废物出头，实在不是什么明智之举。掌门，秦凡当众辱我苏家，此仇我非报不可。秦凡，你看此事该如何了结？3个月后，便是6年一度的3派会武，届时各派高手云集，精英汇集，咱们就在那擂台上比一比。若是我输了，任凭你处置；若是你输了，当着所有人的面跪下，给我磕头认错。哼，就凭你，哼，小子不知天高地厚，还是太冲动了。五品和9品之间足足差了4个境界，怎么可能在短短3个月内完成跨越？好，我答应你，3个月后咱们光明正大再比一场，生死无怨。好，届时本座将会为你们2人见证。此事一定，便不可反悔生事。违者按门规严惩不贷。事已至此，老夫就让你再多活3个月。本座宣布，此次青云门内部考核正式结束。最终通过考核的弟子分别是苏柔柔、秦凡，以及唐雪依。真棒，应该如此啊！3个月后的3派会武，对我青云门来说是至关重要的。此次会武不仅是各派弟子之间的技艺决斗，也关乎到我们青云门在修仙界的地位以及荣誉。我希望你们在最近一段时间加紧修炼，届时在会武中为门派争夺荣光。谨遵掌门教诲。站住！你要去哪里啊？刚拜入我神女峰门下，就想开溜不成？师尊，哎呀，您这说的是哪里话？弟子刚才见众人散去，想着呀，收拾一下自己的行囊也好啊，尽快适应神女峰的生活，绝无开溜之意啊。哦，丢嘴滑舌。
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来！哼！把衣服给脱了。啊！你想干什么？我可是正人君子啊！你可别乱来！哼！你想什么呢？我是让你进去修炼。疼！修炼？这可是我辛辛苦苦找来的10几种灵草，放入这浴盆之中。这些灵草可是我费了好大的功夫，从各种危险的地方采来的，就是能让你能在短时间内提升修为。想不到他为了我如此尽心尽力。哎，你可别想歪了。你现在可是我孟紫薇的弟子，3个月之后，你若是输了给我丢人，我可饶不了你。好充沛的药力啊！那是自然。为了采摘这些灵草，我可是杀了一只6阶的妖兽呢。这怎么可能？这么多的药力，你居然一下子就吸收了？你是水牛吗？多谢师尊，我突破了！这么快就突破了？你小子是哪里来的怪胎啊？可惜了，3个月时间太短了，要不然以这小子的修炼速度，说不定还真有一丝胜算。师傅，这么多的灵草挺浪费的，要不你也下来泡泡吧？你要是再敢调戏师尊，我就把你扔进后山的妖兽林，让你和那些凶猛的妖兽来个亲密接触。还有，之前在平安城交换那件事情，你没有和其他人说吧？师尊放心，徒儿一个字也不会告诉别人。那就好。若是被其他人知道了，为师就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在神女峰附近有一处洞府，这3个月你就在那里修炼吧。等3派大会之前，你就待在那里，哪里也不许去。那师尊你呢？为了不让你丢为师的脸，我会再出去一趟，为你找一些能够提升修为的灵草仙药和法宝秘籍。这株九幽幻龙草乃是灵草之王，服下之后可以使我的体质发生脱胎换骨的变化。我蛰伏了这么久啊，就是为了此刻。小子，你的体质原本就不弱，只要你再服下这一株九幽幻龙草，你便可修为传说中的无垢之体。无垢之体？不错，此体一旦修成，不仅可以水火不避、万毒不侵，同时修炼的速度也将变得一日千里。师妹，听说这3派会武中来了不少高手，我们这师兄弟就指望您能带我们在这会武中扬眉吐气呢。3派会武，我志在必得，第1名我拿定了。那是自然，苏师姐本就是先天9品，如今又习得了金长老的太虚神功，灵丹之下已是无敌的存在。我们和江师兄都以苏师姐马首是瞻。哼，那个叫秦凡的，真是不自量力。
与苏师姐定下什么3月之约，简直是以卵击石，自取其辱。这是2位师弟，你们对此次3派会晤怎么看呢？听说神火教出了一名天才弟子，年纪轻轻便突破到了灵丹境，此次会晤怕是形势不妙啊。穆兄不必多虑，我已让柔柔服用了金元丹，不出意外的话，3个月之后必定踏入灵丹境。到时候同境界之内，没有人是他的对手。此女天赋确实非常出众，除非有圣体出现，否则……这是圣体觉醒才有的天地异象啊！难不成我们青云门有弟子觉醒了圣体？这是师妹，那道光是无名山分发出来的。不可能，青云门内怎么可能会有人引动天象？难不成有人突破到洞虚境了？走，去看看。成功了！无拘无束，浑然天成。原来这就是无垢之体，果然神奇。秦凡，是你？秦凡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苏柔柔，这句话应该我问你才对吧？3月之期尚未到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哼，你小子少在这装模作样，我们是来拜访前辈的。奇怪，前辈人呢？前辈？我怎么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？晚辈苏柔柔，无意间看到前辈引发的天地异象，心中倍感钦佩，故才闯入此地，无意冒犯，还望前辈恕罪。难道前辈已经走了？可是我们刚刚来的路上没有看到什么人。这位前辈修为高深莫测，也许是故意不想让我们看到。我想你们是搞错了，这里没有其他人，就只有我一人。哼，那你是想说刚刚的异象是你引发的了？区先天5品的普通弟子，也敢冒充我们青云门的前辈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？秦凡，没想到你竟变得如此爱慕虚荣，真是可悲。3月之期马上就要到了，届时我定不会手下留情，还希望你不要害怕逃跑。放心，我一定准时赴约。哼，小子，乖乖把脖子洗干净，死吧！哼。出来吧。秦师兄，我不是故意要偷听的，只是刚才你为何不向他们解释？你都听到了。秦师兄你太低调了，若是换做我，一定要好好给他们一点教训看看。等到3派会晤那天，我自然会证明一切。现在说这些没意义的，没必要。好吧。对了，秦师兄，我这次来呢，是给你带吃食来的，是我最喜欢吃的紫玉糕，我排了半日队才买到的，你快尝尝。好吃吗？谢谢师妹。怎么还没来？是不是不赶一下呀？说这次大会谁会把他投筹啊？哎呀，我看就是跑了。是刚入门快看姐吧？那就是金长老的关门弟子苏柔柔。听说就在昨天，
他成功突破灵丹境。什么？灵丹境居然这么快就突破了？哼，3月期限已到，怎么没见秦凡那小子？这还用说吗？那小子一定是听闻了苏师姐成功突破了灵丹境，吓得直接魂飞魄散，直接逃跑了。你们不要胡说，秦师兄才不是那样的人呢，他一定会来的。等他来了，一定要你们好看。区区一个新入门的弟子，你敢在我面前撒野，找死！啊！哼！弟子苏柔柔见过师傅、掌门，还有2位长老。不错。短短3个月的时间，便从先天9品突破至灵丹境，如此天赋，即便是放眼整个修仙界，也是凤毛麟角的存在呀。以柔柔的天赋，此次3派会武必能拔得头筹啊！哎，本座记得3个月之前有一个叫秦凡的，与他定下了比武之约，怎么今天没见人呢？我看呐，怕是那小子呀，八成不敢来了。秦凡绝对不是那种贪生怕死之人，他正在闭关修炼，他绝对是不会食言的。但愿如此吧。原本秦凡的修为便和苏柔柔相差甚大，如今他要突破到灵丹境，秦凡怕是连他一招都抵挡不住。诸位，6年一度的3派会武现在开始。参加本次会武的是青云门神火教以及万剑宗3派的年轻弟子。作为奖励，本次会武获胜之人将会获得上品灵剑1把，并且有资格进入无极秘境修炼1个月。无极秘境，无极秘境可是每隔6年才出现一次，里面的天地灵气异常充沛，是外界100倍。传说在里面修炼1个月，相当于在外界修炼10年。这么厉害？哼，那是当然。想当初，孟长老就是上届的3派会武第1名，进入无极秘境之后，从灵丹境第1重升到了灵丹境第5重。苏师妹，提前恭喜你了。就神火殿和万剑宗这些土鸡瓦狗，根本就不是你的对手。说得对，苏师姐实力超凡，定能把他们打得落花流水。你们青云门也太狂傲了。裴师兄的修为同样是灵丹境，此次会武一定会横扫你们青云门，让你们看看谁才是真正的武道强者。我看你们青云门的弟子真是1年不如1年，我看再这么下去，你们青云门并入我们神火教得了啊！裴老怪，少在那阴阳怪气的。你有灵丹境的弟子，老夫也有。青云门弟子江林渊，神火教裴万钧，此人便是神火教第1天才，灵丹境高手裴万钧。好，怎么样？我神火教的弟子还算争气吧？别高兴得太早，比赛才刚刚开始。青云门苏柔柔，你就是苏柔柔，来得正好，一会儿打败了你，我就是3派会武的第1了。虽然我们都是灵丹境第1重，但我已经修成了太虚剑气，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哦，是吗？好一手长虹贯日啊！怎么会这样？裴师兄竟然败了！我早就说了，苏师妹是青云门的定海神针，此等风采不逊于孟长老当年。
儿子，父亲，此女年纪轻轻，竟然掌握如此可怕的剑法，未来前途无量啊！我神火教败了。恭喜青云门出了一个不世奇才，看来此次3派会武第1名已然揭晓。不错，小子，短短3个月时间，你竟从先天的5品修炼到先天的9品，这等速度，即使放到上古年间呢，也是极为罕见。以我目前的实力，灵丹境3重以下，皆非我敌手。今日便是3月之期，苏柔柔，我来了。老朽宣布，青云门唐雪一前来挑战。唐雪一，你没有开玩笑吧？就凭你，还想挑战苏师妹？你不是我的对手，现在下去还来得及。苏柔柔，我知你实力强劲，但即便如此，我唐雪一也绝不会退缩半步。你是在给秦凡拖延时间？秦师兄他一定会来赴约的，他答应过的事就一定会做到。秦凡的修为只有先天境，来了也是送死。只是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难道你喜欢那个废物？秦师兄才不是废物，他的实力深不可测，只是你们没有看到罢了。原本我不想杀你，但你如此冥顽不灵，已经触碰到了我的底线。这一剑，我不会留手。此女虽然修为不高，但勇气可嘉呀。孟师妹，比武已经结束了，你那个叫秦凡的弟子怎么还没来？看来这次你是真的看走眼了。秦凡啊，秦凡，你千万不要来！以苏柔柔目前的修为，要真动起手，你必死无疑。秦凡这个废物，果然要当缩头乌龟。既然没人上台继续挑战，老朽宣布，本次会武第1名是……且慢！3月之期已到，秦凡前来赴约。秦师兄，他还是来了。哼，这废物竟然真的来了，难道他不怕死吗？秦师兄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秦师兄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先去休息。苏柔柔，都是同门，你下手竟如此狠辣。在这修仙世界，实力才是王道，弱者就只能任人欺凌。秦凡，你有这闲心，还是担心你自己吧。师尊，弟子来晚了。既然来了，便放手一搏。放心，为师会站在你身后，护你周全。多谢师尊。但这是弟子与苏柔柔的私人恩怨，理应由弟子来解决。秦凡，我说过，今日只要你敢来，我定不会手下留情。无论你这3个月如何废寝忘食的苦修，在我眼中不过蝼蚁。苏柔柔，你太目中无人了。今日这一战，我就让你知道什么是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这是先天9品。什么？上次见面，本座记得他才是个先天5品呢，没想到短短的3个月，他就突破至了先天9品。这等速度的修炼，哎呀，这乃是天纵奇才呀！可惜了，先天9品和灵丹境1重，虽然只差了1个境界，但在实战能力上却有着云泥之别。这可不是什么法宝或者功法可以弥补的。先天9品又如何？哼，我苏师妹只需要轻轻动动手指，就能捏死。哦，是吗？这江凌渊的修为
可是先天九品呐，竟然被他一击秒杀。这小子短短3个月时间，竟成长到如此地步，不愧为一片苦心。秦凡，你找死！这怎么可能？什么？这小子怎么可能拥有先天圣体呀？自欲伤损，凡尘不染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无垢之体？怎么会这样？难道那天引发天地异象的人是你？苏柔柔，这个世界上不只有你一个天才，你的天赋确实很出众，但这并不能成为你欺压他人尊严的理由。你只是我苏府的一个家奴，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我。苏师们，别跟他废话，立即斩了他！这是太虚神功第3层。柔柔天赋惊人，已经修炼到了太虚神功的第3层虚灵幻杀之境。即便那小子拥有先天圣体，在如此凌厉的攻势下，也必将成为剑下亡魂呐！小心！秦凡，可惜了，一个门派无法容下2个天才呀！早知如此，本座当初就应该阻止这场争斗。不可能的，他不会这么轻易就死的。八门遁甲第3门，升门开！不，这不可能！赢了，太好了，赢了！我想起来了，这是中州秦家祖传的绝学八门遁甲。八门遁甲？怎么可能？秦家不是已经被灭门了吗？掌门师兄，你说的莫非是曾经的中州4大家族之一的秦家？正是，想不到秦家尚有血脉遗存，而且还拜入了我们青云门。我输了，我竟然输了！不可能，先天9品竟然打败了灵丹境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你不是败给了我，而是败给了自己的傲慢。秦凡，你不用跟我讲这些大道理，输了就是输了。秦凡，愿赌服输。之前是我小瞧了你，但你不要得意。我苏柔柔虽然一时落败，但绝不会就此一蹶不振。待我下次出关，咱们再一决胜负。好，我等着你。金师兄，怎么样？你的弟子输了。一场胜负而已，代表不了什么。前路漫漫，谁能笑到最后还尚未可知。哼！没想到啊，此次3派会武竟然会是这样的结果。老朽宣布，本次会武第1名乃是青云门弟子秦凡。孟师妹，恭喜了，你收了一个好徒弟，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他定能名震修仙界。诸位，6年后的3派会武，咱们再见，告辞。小子，这是第1名的奖励，一把上品灵剑和无极秘境的钥匙。无极秘境每6年开启一次，它隐匿于一处隐秘之处，唯有这把特制的钥匙方能开启入口。你进入之后，只能待1个月的时间，时间一到，必须及时出来。若逾期未出，便会被秘境的规则之力困于其中，只能到下一次开启。弟子明白。
秦师兄，恭喜你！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做到的。幽冥殿开鬼门张，世间机缘皆无常，乾坤易乱黄泉力，万道沉沦我为王。是幽冥殿的人，他们怎么来了？是他，就是他，杀了我的父母！秦师兄，不自量力！此人修为至少在东虚境以上。高宗子，交出青云珠，本座可以饶你个不死。青云珠乃是我青云门派的镇派宝物，岂能轻易拱手让人？你个老东西，你找死啊你！当今修仙界，还没人敢与我们店主大人这样说话。阁下莫非就是幽冥殿店主明帝？既然知道是本座，还不速速将青云珠交出！我要等本座大开杀戒，届时你们一个人都活不了。我青云门与你们幽冥殿向来井水不犯河水，你们为何咄咄逼人，要强行抢我镇派之宝？少废话！本座给你们1个月的时间考虑，1个月后我会派人来取青云珠。若你们胆敢拒绝，本座将你们青云山夷为平地。找死！师尊，不愧为东周第一天才，看来你距离洞虚境已经不远了。秦凡是我的弟子，你若是敢动他，我就算付出性命的代价，也要让你们幽冥殿付出代价。哼！看在你们孟家的面子上，今天本座就放这小子一马。若是他再敢挑衅本座，本座必定杀了他。秦凡，想给你父母报仇，就必须听我的。记住，本座只给你们1个月的时间。通知所有人，1个月以后准备应战。是。师尊，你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？幽冥殿是中州实力最强的一个宗门，不光是明帝，就连其座下的4大邪君都有灵丹境巅峰的修为。若是你真的要报仇，以你的实力远远不够。灭族之仇，不共戴天，你让我如何等？无极秘境之内，灵气充沛，且蕴藏着无数机缘。这段时间内，你就在那里好好修炼。等你修为强大了，才有资格去报仇。没错，秦师兄，这些人太可怕了，你可千万不要冲动。我明白了。秦凡，将你手中的钥匙嵌入到塔内，无极秘境将会开启。无极秘境乃是一处小型世界，里面蕴藏无数机缘的同时，也危机四伏，处处暗藏杀机，稍有不慎便会陷入万劫不复之地。你要记住，进去之后千万不要乱跑，时间一到就立刻回来。我走了，1个月后见。秦师兄，你一定要准时回来，我等你。孟师妹，你不必太过于担心。我看这小子意志比较坚定，心性呢也比较沉稳。只要他能够平安地从秘境中归来，今后他的力量将是无穷尽的。但愿如此。这里便是无极秘境。小的，这无极秘境
乃是上古时期一位仙人以无上的神通开辟出来的小世界，这里自成一方天地。这里灵气极其充沛，生活在这里的妖兽至少都是6阶以上。6阶？那岂不是能一口把我吃掉？我如今的修为，还是不要到处乱跑的好。对，得找一处安全的地方，平稳的度过这1个月。这里的天地灵气果然充沛，按照这个速度，最多10天，我便能突破灵丹境，开启赤血龙瞳的第2层。什么人？公子救我！你是什么人？是谁在追你？我乃神水宫的圣女岳灵轩，此次进入无极秘境，乃是为了寻些机缘提升实力。谁知竟被那幽冥殿的圣子盯上了。中州3大势力之一神水宫。原来除了我，还有其他州的弟子也进来了。乖乖交出地图，本公子可以饶你不死。此人的修为在灵丹境第3重左右，贸然与其交手，怕是难以占到上风。月姑娘，我看到你了，赶紧出来吧！我楚无忌要的只是你手中的地图，只要你乖乖的交出来，本公子绝对不会伤害你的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哼！公子，今日之事多谢了。对了，还未请教公子尊姓大名，师承何派？我叫秦凡，来自东州的青云门。青云门，倒是听师尊提起过。今日这事儿，轩儿记下了。他日公子来中州，轩儿定能好好款待，以报今日之恩。轩儿姑娘客气了，就是不知刚才那人为何追你，还有他口中的地图又是何物？刚刚那人叫楚无忌，乃是中州出了名的恶徒，为人心狠手辣，不择手段。他之所以盯上我，乃是为了此物。这地图是我偶然所得，里面记载了一个藏宝点，据说是开辟此方天地的仙人所留下。楚无忌就是为了此物才追杀我的。你是说，这上面记载了仙人所留下来的宝物？正是。秦师兄今日救了轩儿，轩儿愿与秦师兄共享这份地图。我也想看看这仙人留下来的宝物究竟长什么样。奇怪，明明就是这儿，为何什么都没有？别急，再仔细看一下地图。这地图上火焰标记的位置，应该就是解开此处机关的关键。这是秦师兄，我们成功了！看来我猜的没错，这火焰果然就是解开此处机关的关键。秦师兄，那个好像是天逆丹。天逆丹？真是个白痴。岳师妹，你这演技越来越精湛了。行了，先看看这小子身上有什么吧。
原来是个穷鬼。从东周那贫瘠之地出来的人，身上也搜不出什么好东西。加上他，正好凑够4个。这二人到底打的什么算盘？为何要凑齐4个人？岳灵轩，你乃是堂堂神水宫的圣女，竟然跟幽冥殿的储无忌狼狈为奸！你如此行事，不怕被神水宫逐出师门吗？我确实是神水宫的圣女，可是这里是无极秘境，你们就是死在这儿，也不会有任何人怀疑。又有谁知道是我做的呢？我呸！有本事明刀明枪的来比一场，背后偷袭算什么本事？哼，要不是怕引来妖兽，你们几个废物能是本公子的对手？两位师兄，何必跟他们浪费口舌？你们动手吧，师父一定会替我们报仇的。要不是这秘法需要献祭1、2、3、4名修士，本公子还真舍不得杀了你。楚忌，士可杀不可辱，拿走你的脏手！既然你们那么着急，哼，本公子就好好的送你们上路。你确定那门秘法真的能找到那东西？我这4灵黄泉诀可以探寻方圆100里之内所有灵力的波动，就算那东西藏得再深，也逃不过我的感知。只不过这秘法每次使用都需要杀1、2、3、4名修士，着实有些麻烦。还好有这4个白痴自动送上门来当这秘法的祭品，也不枉费我花时间制造了那个假的天逆丹。原来如此，他们打的竟是这个主意。别废话，要杀便杀！你们这对狗男女，不得好死！臭小子，坏我好事！你居然没事？如此拙劣的手段，当真以为我会上你们的当？你到底是什么时候发现的？从一开始和你见到起，我便怀疑你。你一个灵丹境的修士，怎么会找我一个先天境的修士求援？还有，那张地图也是破绽百出，明显是有人故意设局。秦凡，你果然聪明，怪不得师傅让我进来后先杀了你。哦，你认识我？本公子奉命来到无极秘境，不仅要找到当年的宝物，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任务，就是将你们这些正派的精英弟子全都斩尽杀绝，一个不留。果然是幽冥殿的作风。可惜了，在这无极秘境里，聪明可救不了你的命。你别以为识破我的诡计就能全身而退，只不过让你们死得明白些罢了。不错，你个下等宗门的货色，也敢在我二人面前逞能？我二人皆是灵丹境的修为，捏死你，就像捏死一只蚂蚁。哦，是吗？道友，你不是他二人的对手，快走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不错，你出去后，去中州的白羽山庄找我们的师傅黄龙道君，就说我们被幽冥殿的楚无忌和神水宫的岳灵轩给害了，让我们师傅替我们报仇。想跑没那么容易，快走！公子快跑，我们替你拦住他们。就凭你们几个废物也想拦住我，自不量力！小子，该你了。八门遁甲，第3门，生门开！
这怎么可能？我是不是眼睛花了？他竟然把灵丹境第3重的储物技打飞了！储无忌不是庄周赫赫有名的天才吗？他怎么竟然连这一招都接不住？此人究竟是什么人？这件事要是传出去，恐怕整个中州都得炸锅。小子，你是不是隐瞒了修为？本公子怎么可能会败给一个东周来的？我正要去找你们幽冥殿报仇，你倒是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什么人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今日是你们2人的末日。等等，你难道不想知道我们在找什么吗？啊？你愿意告诉我？告诉你也无妨。其实之前我并没有骗你，这个地方确实有仙人留下来的宝物。你若杀了我2人，你这辈子都别想得到的。道友，不要听他胡说，赶紧杀了他们！没错，这位师兄，此女诡计多端，她不会把宝物的下落告诉你的。秦师兄，薰儿向来慕强，咱们完全可以合作，没有必要拼个你死我活的。不仅如此，薰儿还会把自己交给师兄，以后薰儿就是师兄的人了。师兄想做什么都可以。这番话说的倒是挺动听，可惜秦凡不吃这一套。找死！镇他！镇！镇他！镇！少白费力气了。这座封天塔是我幽冥殿的至宝，蕴含着上古封印之力，岂是你们几个就能破开的？这竟然是幽冥殿6大魔宝之一的封天塔！洞虚境之下，断不能有人强行突破此结界。你们几个就乖乖等死吧！完了，我们出不去了。过不了多久，这个无极秘境就会关闭，你们就等着慢慢在这儿困死一辈子吧。只可惜没能亲手杀了这几个。还是找宝物要紧，就让他们在这里慢慢等死吧。怎么办？这里连水和食物都没有，我们撑不了多久的。事到如今，别无他法，大家都各自静下心来修炼吧，没准会有人来救我们的。好。难道是幽冥殿的人来了？快去通知掌门！走。这里是我家。凡儿慢点儿。好，大爹。爹，娘，凡儿，你为什么不替我们报仇？凡儿，你难道看着我们死不瞑目吗？凡儿，爹娘死得好惨，你为什么不替我们报仇？你这个懦夫，你不是我们的凡儿。不是的，小子，这不是真的，这是你的心魔。你要清醒过来，用你的意志战胜他。这是假的，都是幻觉。破！先天9重终破茧，瑞光一现耀玄黄，真元化液凝灵丹，周天星辰尽归藏。成功了！我终于突破到了灵丹境。
小子，还好你及时化解心魔，不然你这身修为怕是废了。刚刚多谢前辈及时提醒，不然可真就是后果不堪设想。你的体质太过于强大，以致你无法突破这灵丹期，比起常人更加困难。好在你道心足够稳固，再加上此地灵气充沛，这才助你化险为夷。前辈，现在我已经达到了灵丹境第1重，是不是可以开启赤血龙瞳的第2重能力了？不错，催动你的双眼试试。这是赤血龙瞳的第2重能力，名为夺灵。此术一经施展，便可探寻方圆1000里之内所有灵力的波动。这不就是储物记的4灵黄泉诀？不，这比他那门秘法还要强。不仅如此，你还可以将所有的法宝收纳到瞳孔世界，无视法宝自身的防御禁制，将敌人的法宝为自己所用。真的？那我岂不是可以将储物记的封天塔收入瞳中？那我们就可以出去了。爸！掌门，幽冥殿的人来了。终于到这一天了。诸位，幽冥殿狼子野性，多年来在修仙界兴风作浪，杀人无数。近日，他们妄图夺我青云门至宝青云珠，此等行径，天地难容。今日便是我青云门与这邪魔外道决一死战之时。若是有胆小怕死者，现在便可离去，老夫绝不阻拦。掌门，这幽冥殿实力强大，弟子认为与齐硬碰硬，实在不是什么明智之举。要不然我们假意投降，将这青云珠交出去，等到他们放松警惕，再将其夺回。是啊，掌门，孟长老如今正在闭关冲击洞虚境，以咱们目前的实力与幽冥殿对抗，恐怕会损失惨重，甚至有灭门之危。好，青云门弟子向来以替天行道为己任，纵使斩至最后一兵一卒，也绝不可以做这苟且偷生之事。你二人竟如此的怯懦！掌门说的对，我青云门弟子岂会是贪生怕死之辈？众弟子听令，在！随我一同杀出去！苍松老儿，我们来取青云珠了，还不赶紧给我滚出来！魔教贼子，既然来了，就别想活着出去。哼，听你的意思是不想把青云珠交出来了？青云珠乃是本门至宝，岂会交于你们这些魔教手中？吾等就算是一死，也要与你们血战到底！冥帝大人心怀仁慈，给了你们1个月的时间考虑。既然你们如此不识抬举，那今日就莫怪本君心狠手辣。苍松老头儿，你青云门气数已尽，不要做无谓的挣扎，乖乖的受死，还能留个全尸。有贼，看剑！动手，一个不留，杀！可恶！通道已经开启，我们要是不抓紧出去，就要被困死在这儿。难道我们真的出不去了吗？我来。开！这是封天塔，看我打碎这玩意儿！住手！齐兄，
只要把这东西弄坏，咱们就可以出去了。切莫冲动，此物乃先天灵宝，想损毁可没那么容易。那怎么办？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将它给收了。秦兄，你别开玩笑了，此塔已经认主，强行收取会引发里面的禁制之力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收！这怎么可能？封天塔竟然动了，这不是幽冥殿的6大至宝之一吗？怎么会这样？成功了！结界消失了，太好了！秦兄，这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奇怪，封天塔呢？封天塔在这儿。小的，只要将你的精血滴上去，这件法宝便彻底归你了。恭喜秦兄，喜获一件先天法宝。怎么，你们想要夺宝？他既然突破灵丹境了，此人天赋异高，如今又获得了如此法宝，中州的年轻一代怕是很少有人能够与他争锋了。秦兄，你们要误会，若不是你，我们此刻还要被困在这里。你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我赵飞岂会做出夺宝这等忘恩负义之事？没错，这封天塔虽为宝物，但是我们绝对不会有一丝觊觎之心的。秦师兄，恭喜你啊！秦兄，这次多亏有你出手相助，若不是你，我们恐怕离不开这个鬼地方。客气了。秦师兄，我们要走了，等你到中州，一定要来白羽山庄找我们，到时候我们就把酒言欢。好，我记住了。时间不早了，你们赶紧出去吧。秦兄，你不走？我还有一些私事要处理，你们不用管，你们先出去吧。那好，那我们先走。秦兄，切记，这通道马上就要关闭，你一定要趁早赶回来。诸位，就此别过。告辞。这笔账是时候算一算。找了这么久，终于找到了。这就是天逆丹。没错，听说服用此丹药，不但可以暴涨修为，将来突破到仙人境的几率也会大大提升。早就知道你会出手抢夺，还好我提前有防备。我在进入无极秘境之前，就在神水宫点了魂灯。你若杀了我，神水宫不会放过你。少在这里吓唬我！我幽冥殿何时惧怕过你们神水宫？精彩，真是精彩！是你？你不是被我封天塔给困住了？怎么会？封天塔？你是说这个东西？你竟然收了我的封天塔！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废话少说，把天逆丹交出来，我可以让你们这对的痛快些。楚兄，现在不是内斗的时候，我们先一起联手把这小子杀了。哼，想要这个，来拿呀！哼，臭小子，之前是本公子大意了，才会败在你的手上。今天就让你知道幽冥殿的厉害。八门遁甲，开！你竟然突破到了灵丹境！你竟然突破到了灵丹境！我与你们幽冥殿有不共戴天之仇，今日杀了你以救父母，在天之灵。
死饶命！若你不杀我，轩儿愿意效忠于你，成为你最忠实的奴仆。你的话我可不敢再相信，还是留着地府说去吧。我可以立血誓，若我违背，必遭天谴，神魂俱灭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我接下来可能要去中州报仇，多一个助力总归是好的。即便此女不可相信，但是血誓约束，谅她也不敢轻易造死。好吧，那我就最后相信你一次。多谢公子。我岳灵轩以天地为证，心血为誓，从此以后效忠于秦凡公子。若有二心，神魂俱灭，永世不得超生。行了，你可以走了。等我到了中州，自然会联系你。是。小子，你还真是胆大！这天逆丹乃是出了名的猛药，必须分批服下。你就这么直接吞下了？你怎么不早说？还好你有无垢之体，要不然刚刚就直接爆体死了。要关闭了，我必须马上出去。秦师兄，你要是能晚点出来，那就晚点出来吧，咱们可能要是再见。就你这三脚猫的功夫，还敢跟我们幽冥殿抗衡？识相了，赶紧交出青云珠！要杀就杀，少废话！哼，嘴还挺硬，现在我就杀了你，看你那个嘴还硬不硬了！呀！不要，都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是孟长老，他成功突破了。都给我住手！想要拿青云珠，先过我这关。不过是刚突破的一个小丫头，凭你一人之力，能抵抗住我们幽冥殿这么多高手吗？幽冥殿作恶多端，谁人得而诛之？今日便以我手中之剑斩击你们这群邪魔，让天下人皆知正道之威不可犯！找死！不愧是孟长老，太厉害了！孟师妹是天纵奇才，14岁与先天9品，20岁便达到了灵丹境的巅峰，至今没有。这才是真正的天才。不过是个孟家的庶出，竟然能修炼到如此境界。孟紫薇，念在你是孟家人，今日我二人可以放你一马。只要你交出青云珠，我二人即刻离开。那可惜，我不打算放过你们。你当真以为我们二人打不过你吗？修仙一途，比的可不只有修为。这是幽冥殿的6大法宝之一镇魂旗。这是幽冥殿的6大法宝之一镇魂旗。掌门，什么是镇魂旗？修仙界的法宝分为6个品级，分别是下品、中品、上品、极品，还有先天，最后就是神品
镇魂旗是幽冥殿的先天级法宝，传说此旗一经展开，就可以压制对方的修为，令对方体内灵力瞬间凝滞。即便是你有再大的本事，也无能为力。那怎么办？原来幽冥殿是有备而来。王子威，受伤就擒吧！还没人能在镇魂旗下坚持10个回合。小剑气！你竟然在镇魂旗的影响之下，还能爆发出如此强劲的剑气，我倒小瞧你了呀！能够逼我使出此物，你足以自傲。这又是一个先天级的法宝——血蟒珠！这是血蟒珠，不错，此珠乃是以千年血蟒之精血为引，再辅以9幽冥火，淬炼749日而成。那千年血蟒本就生性残暴，吞噬无数生灵，体内怨气冲天，死后的精血更是蕴含着无尽的凶杀。王紫薇，再来事儿！原本我们还想给你留条活路，没想到你自找此路，那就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了。你们幽冥殿真是下了好大的血本，对付我们青云门，竟然拿出了2件先天法宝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忘了告诉你，你那个徒弟叫做秦凡的，他现在已经在地下等着与你团聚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明帝大人已经派圣子进入了无极秘境，你那个宝贝徒弟，此刻恐怕已经是圣子手下的亡魂了，死的透透的了。不可能，圣子可是灵丹境第3重修为，更何况他手中还有先天法宝封天塔，就凭你那个废物徒弟，怎么可能是他的对手？秦凡死了，我不相信，秦师兄那么厉害，他一定有办法化险为夷的。我杀了你们！没想到我的修为境一下子暴涨了这么多，即便是洞虚境，我也有信心与之一战。青云门，我回来了。时间差不多了，该送你上路了。就凭你们2个与本座交手，简直不自量力！再给我5年时间，我必杀你！可惜你们没有这个机会了。本座现在就送你们3个下去见那个叫秦凡的小子！这动静，难道是有人从里面出来了？是秦师兄，秦师兄没死。不可能，他怎么能活着从这里面出来呢？秦凡，幽冥殿的老贼，你们竟然真的敢来！不过也好，省得我一个个的去找你们算账。既然来了，你们今日就别想活着离开。小子，你好大的口气！秦凡，你不是他们的对手，趁现在来得及，赶紧走。是啊，秦师兄，你不用管我们，等你修为有成，将来再替我们报仇。小子，你听到了没有？他们都劝你逃命呢。你从无极境里逃出来，又能怎么样呢？哼，不过是苟延残喘罢了。是吗？你们那个什么狗屁圣子也在我面前说过同样的话，不过他现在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不可能，圣子实力强大，就凭你连给他提鞋都不配，少在这里胡说八道！小子，你以为你胡编了几句，本座就能相信你吗？那你们可认得此物？这是封天塔！你小子真是杀了圣子！
小子，你好大的狗胆，竟敢杀了我们幽冥殿的圣子！今日就算是大罗神仙来了，也救不了你！这是灵丹境第6重，前方竟然能够独占2名幽冥殿长老。镇魂器，血蟒蛛，破！秦师兄，小子，我承认你有点本事，也就到此为止了。可惜秦帆虽然修为大进，但这2个人的法宝实在太强了，我们根本毫无胜算。这难道真是天要亡我青云门吗？小子，别着急，本座这就送你上路。10年了，为了这一天，我足足等了10年。今日就让你们这些狗贼血债血偿。8门遁甲，第6门景门开，这就是秦家的8门遁甲。血蟒蛛，小心！我的血蟒蛛，我的血蟒蛛！我见鬼了！小子，你到底修了什么邪术？当年你们杀我父母之时，可曾想过会有今日？什么？你爹是秦云亭？小子，就算是杀了我又如何？在明帝大人面前，你只不过是一个随时能被碾死的蝼蚁罢了。忘了告诉你了，你爹你娘，他们至今还被囚禁在万魂幡里，日日夜夜受折磨，那滋味，你这一辈子都无法体会。死！众弟子听令，把他们全部留下，一个也不能放过。是。我们赢了，我们终于赢了！秦凡，你做到了。今天要是没有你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不，我的仇还没报。我要去中州，灭了幽冥殿。爹，娘，孩儿没用，这么多年还是没有能为你们报仇。秦凡，你做的已经很好了。以你的实力，在年轻一辈中已经难逢敌手。师尊，我决定了，下一步我要去中州。中州是中原大陆中最强的一个州，那里高手无数，但同时也危机重重。如果你要去的话，得做好万全的准备。师尊，莫非你是有什么安排？中州的势力虽然很多，但其中最强的还是4大家族以及6大门派。4大家族，6大门派。不错，4大家族是孟家、姬家、慕容家、夏侯家；6大门派是除了幽冥殿之外的紫霄阁、白羽山庄、阴司宗以及长春会。要想对付幽冥殿，必须拉拢其他4方势力，联合起来才有胜算。孟家，我若是没猜错的话，师尊，你应该是来自孟家的弟子吧？我乃孟家庶出，多年前因为我爹逼婚，一气之下离家出走。
还到了东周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也是时候回去了。师尊，你的意思是让我跟你回娘家？你想什么呢？别以为你对我做了那样的事情，就可以做孟家女婿。不是，师尊，弟子不敢高攀。真没出息。师尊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好好修炼，等你突破到了洞虚境，便和我回家向我提亲。提亲？师尊，呸！微微，等等我。